造成大家的困扰，非常拍摄。黑色上衣深色船裤手拎提袋，连千亿受压311天，终于交保呼吸新鲜空气，为直播主持乱道歉。现在是要回去看老婆小孩吗？回去看爸爸妈妈。监狱生活似乎过得很辛苦，连千亿整个人瘦了一大圈。交保限制住居，连千亿除了看爸妈，直播事业也要重出江湖。哎，回去之后会继续从事直播的工作。哎，半个月就复出了。复出直播，连千亿似乎想一吐怨气，450万元巨额交保金一早由律师拎到法院。经过17个小时筹钱，5大叠现金由银行帮忙用点钞机点钞。一审被重判8年，要不要上诉？连千亿态度低调。8年重判会不会觉得太重？还是配合司法调查了。这个自己之前造的因，那现在这个果他要去承受。我就是先休息，先比较沉淀一点这样子。委任律师维持一贯超中肯风格，做错事就要自己承担。希望他低调过生活。但连千亿曾经是台湾最行网拍直播主，似乎很难说放就放。半个月就复出了。记者洪富文、吴国正、王淑慧、四条组高雄道。